来到赛里木湖，你还在这样拍照吗？浪费没错。赛里木湖怎么拍？这4个技巧刷爆你的朋友圈。第一招，远景、中景、近景各拍一张，拼一张，拍出氛围感。第二招，利用层次感，拉近画面，降低手机，用前面的草作为前景，后面的山作为背景，这样突出前中后层次感。这么美的倒影一定要横式拍一张，2倍拉近画面，人物轻松的走路，抓拍就可以拍出非常自然好看的照片。这样拍坐姿，景太大，人物不凸显。2倍拉近画面，人物呈三角形构图，拍一张。图片这样拍未免太普通，摄影师移到侧面来，以海岸线作为引导，2倍拉近画面，人物走路抓拍。可以2倍拉近画面，升高手机，把人全部拍进海里，我们对焦远处的海面，拍出意境感。学会没有？没学会，吃个烤包子。要得。